黑丝 vs 肉丝，艾特尿床那位来看，黑丝第一位。第二位。第三位。第四位。肉丝第一位。第二位。你觉得我这个人怎么样？除了英俊，其他没什么好说的。第三位。第四位。Stop, come on baby, don't you stop.